乡亲朋友大家好，非常收看今日的福喜来嘅节目。今日我大家咧稍介嘛介咧，其實今日太太家係新足療，其實台灣有當到嘅生事哦，但係生事都做啲慢慢咧建立，自家嘅特色。響到心中，你睇下上到嘅可能係科技燃氣哦。咁講你慢慢去看，慢慢去想，你做啲做地圖，發現當到才係日本嘅藝術嘅地圖。你今日讓我搶到一個裏邊，讓大家好好咧稍介下，佢係馬莎咧，其實係呢個風妹文創子嘅董事長陳天順分享。大家好，我係新竹香山來嘅陳天順，今日同歡喜來到客家電視台來分享我嘅人生經驗。歡迎董事長，董事長嘅客家話講清好呢。細細都有學過一講客話，我一下清少講係冇，因為你啊董少講，一下可能嘅，因為一下真嘅同一下同我客嘅親人，一下爸爸媽媽先有機會講到客家話嗬。不過今日來到鴉片嗬，就不用強鬆就做得，你講做得用客家話就盡量用做客家話同大家來打嘴一鼓咁樣。好，冇問題。我相信哈，今天那個鄉親朋友一定很開心，想說可以邀請到陳董事長來到節目裡面，一度同大家來分享，哇，很多你的人生故事哈。不過呢，你的人生故事清精彩，有太多可以分享。我們今天把焦點放在新竹在地文化藝術的創生這件事情，讓大家來好好認識一下這件事情。不過公司才發哈，我前一陣子才去新竹，然後去逛了一間店，叫或者工藝櫥窗。然後我進去的時候，我非常非常的驚訝，很驚訝。為什麼？因為唔但將保留咧老屋該有的一些元素，地板、牆面，可是我要看到1樓、2樓、3樓，它其實是一個非常透明的、光亮的一個建築，然後裡面呢好舒服，空間不擁擠，然後做得視察，做得看藝術作品，對，然後唔但像暗陽影哦，還有很多在地的這些藝術家作品在裡面，我就想說，這是一個怎麼樣的店？所以今天就剛好跟董事長見面。所以董事長先幫我們介紹一下，其實這個基金會我們創立了第一個或者書店，我們從這邊開始講起。好，對，會開始想要創立書店是在2015年的時候，對不起，2015年的時候，我帶着我們基金會支持的藝術家到東京去做參訪。那在參訪的過程裡面，有一個地方叫做鳥屋書店。那我們下地鐵以後，要去找鳥屋書店的過程裡面，我們迷路了。那在迷路的過程，我們就問一個當地的一個日本的女孩，她的英文聽不太懂啊，我們也日語也講不清楚，所以，但是我講了一個關鍵字叫 bookstore， 書店這個英文字。他馬上就知道了，那他就在大太陽下走了10幾分鐘，帶我們走到了鳥屋書店。在那個過程裡面，我就感覺到，一個書店對一個城市、對一個地區是非常重要的，它會讓在地人感到驕傲，讓旅行的人不遠千里而來，要來朝聖。所以在那個時候，我就想到說，我要回到我的家鄉，也辦一個具有這樣人文氣質、美學的空間，那這樣的這個書店，就這麼簡單，你就回來辦了一個或者獨立書店。不過共識才發，這真的是一件很令人欣喜的事情。因為我們辦共啲嘛，因為共識才發呀，這個科技的時代，其實你看我們大家每天都滑手機，是對，然後已經清久沒有看那種紙本書，是對，就算真經常會看書，也還看用的書，就會電子書。然後前一步嘅喺台北嘅誠品書店，我們也有一個熄燈號，對，那這是一個，我覺得這是一個時代變化底下，好像我們會看到的一個不可抗力的一種的狀態。是，不過其實反過來，董事長希望能夠在新竹愛永給提否，我們就建立一個獨立書店，好像讓書變成一個載體。反正我給你一個空間，你進來感受。對，所以這個書店我是真的還沒有去過。因為下次有機會真的邀請，我決定要跟電視機所有的鄉親朋友來共一下，真的你喺行中你真的輕很薄哈，你很快就可以去那個書店逛一逛。所以這樣的一個起心動念，你回來做這樣的事情。可是我慢慢的可以感覺到，就是基金會做的事情好像不只是這樣。對，我覺得好像你想要開始從一個獨立書店變成一個起點，然後我就開始發現你慢慢的開始
这个枝叶开始不断的延伸，好像想要建立一个在新竹的一个文创的大平台的感觉。是这样子的哦。其实我们在刚开始的时候，就是有一个基金会，2008年的时候建立这个基金会，它是一个非营利性的组织，是教育。刚开始的时候是一个教育基金会，是。那后来才转变成是文化艺术基金会。那现在我们的书店、工艺橱窗，还有其他的这个文创的这个平台，其实是跟这个跟这个基金会它是平行的，是一个文创置业公司，所以它是一个社会企业。所以我有一个是一个非营利性的组织，这个基金会，但同时也有一个社会企业。我们想要用商业运转的模式来推广五感阅读，所以不只是用眼睛来看文字，包含去听一场好的音乐会，用你的嘴巴、鼻子去品尝食物，用你的触觉去感受工艺品的温度，用五感来阅读。这个是我们除了基金会这边在推广文化艺术之外，在这个文创公司，我们想要用这样五感阅读的这个模式来建立这样的一个平台。所以如果说像刚董事长按勇讲，其实底下像工艺橱窗那个地方，那个是我唯一去过的，一间按勇给地方，按勇给空间。所以在里面，我们是不是也可以在里面喝茶，然后有一些食物的品尝？因为好像在或者书店的楼上也有很多的食物或者是蔬食的料理，是吗？是。我们的想法就是说，像这个工艺橱窗，平常的话，大家在买工艺品或在欣赏工艺，好像是要把它放在橱柜里面。对。因为你花了好多的钱买的，怕打破它，所以就把它供在这个橱柜里面。但是我们想要做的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想要借由设计美感的手法，将台湾传统美好的工艺跟现代的生活做结合。那既然是要跟现代的生活做结合，它就不是挂在墙壁或者放在橱柜里面只能欣赏，而是能真正你能用一个好的美的工艺品来品尝茶或咖啡，或者用一个好的盘子来盛装食物。你在透过每天在使用它的过程里面，它也在涵养我们的美学的品味。那一方面也在建立你生活的美感。所以都透过这样的每天的生活跟这些美好的事物跟工艺。天天跟他在一起，他就不会产生这样的距离。对，我觉得这就像董事长讲，这是一个五感的融合的一个体验。我分享一下，就是我有一个同事，以真银青蒿收集青豆给笔叶还有盘呢，然后他去各地亚黑公移动日本的时间，他真的忍不住就买回来。所以黑公移动加不哈移动。加巴以另插改时间，它就是整扇墙，然后你去挑一个你喜欢的杯子，然后你就挑一个喜欢的杯子放在你的面前。所以如果我们一起去有5个人，我们每个人5个人的杯子都有不同的故事，对，然后我们就用那个杯子喝茶或是喝咖啡。我觉得这种感觉，我们就会觉得在那里喝茶特别喜悦。对，我知道有安永给感够，所以我希望可能安永给五感的一个空间，也就是融合了。我们真的讲的五感嘛，因为你的眼睛，然后听，然后品味，对，然后整个融合在一起。所以係講鄉親朋友大家會發現，係講到心中慢慢有看到，就會安永改空間。其實我覺得放下你的腳步，行落去安永改空間，去感受一下安永改氣氛。我覺得這很重要。我覺得這也是對整個在台灣的朋友們，一個美學學習的慢慢的累積跟推進。对，这个也是我们有感而发，就是说，一般人想到新竹，都会有一个刻板印象，就是因为科学园区的关系。我要插话一下，有外国朋友来，我们说，你可以跳过新竹，甚至会有你可以跳过新竹，你先去台南。可其实不是这样的，对。新竹常常是一个被路过的城市，但是其实，在新竹有很多
非常有文化底蕴跟可以值得品尝的一些风土的一些事物，不是只有科学园区而已。一般人的印象就是新竹就是多金高收入，但是生活很单调，工作时间很长。应该会觉得东西蛮好吃的。是。可大家只提到一件事情，其实在新竹呢，它是一个历史的城市。为什么？它从清代开始保留了非常多的建筑跟古迹，虽然很多不复存在。再从你讲日治时代到现在，它有非常非常多的老屋、老建筑，其实隐藏在老街道里面。对，不是你真的去看，哇，这里有一个门 ，OK， 这里有一个有一个老屋，它是真的是居住的，人类正在居住的一个老屋。所以买吃到黑贡秋暗涌给肉不，你都得好好的把它保存。其实当然在修缮上面非常的不容易，因为它有很多它的困难。不过你按用行一看给时间，你就会知道，其实底下充满着浓浓的文化跟历史味道一个城市。我其实很羡慕新竹，它有一个这样的老城区。是。对，不是每一个城市都有老城区，能够有河流经过，有安永跟 TC 给展示，特别容易建立自己的特色。对，所以其实我觉得大家以后都不可以跳过新竹，尤其是现在基金会这么努力之后，我们真的要多多去关注这个地方。对，有些人只有到新竹来，只到城隍庙吃了贡丸米粉，停留1个小时以后就离开。其实新竹不只是可以在这边停留久一点，甚至可以住1个晚上，然后可以看新竹的刚才讲的这些老建筑、宗教，还有它的一些事实上它还活着的一些生活常民的这些街道巷弄都是非常棒的。真的，景景还有马个故事，昨天到大家的分享，大家先聊下，你等下就从你讲。上堂节目讲到信中，唔係大家上安用型哦。其實你慢慢去看，慢慢去觀察，你到信中唔係是食一碗貢丸湯、貢丸飯湯，聽。其實喺度嘅老街路地圖，你就得看到聰明土地不獨嘅盛法，你就得看到幾片嘅蘿蔔嘅建築。說真的。以前那些建筑的美学真的很棒，你看那个老窗花，你看那个小瓷砖、洗石子，对，然后但是因为当然我们有我们自己历史的变迁的过程，所以到了大概在1950年代后期开始慢慢盖起来的房子，大家都长一样，然后我们只能说它有一些历史的痕迹在里面，可是以前留下来嘅一种嘅路布，真嘅用漆甲嘅特色，楼梯、瓷砖、窗花，对，所以其实董事长也看到了这一块，所以也保留了很多你想要再去做重新规划的老屋，像是或者风旅啊等等，让大家可以在这边住一宿的感觉。是，对，这个也是一个机缘我们在新竹的旧城区，我们努力的想要找到一些有故事跟在地人的感情有连结的这些旧的这些老房子我们重新改造之后，再把新的内容再把它建进去。那我们就是有体验到很多外地人来到新竹就是匆匆忙忙的只去城隍庙逛了一圈以后就走了。但是如果外地人能有一个地方，他可以住下来，放慢脚步，他就可以好好欣赏这个城市，甚至来这个城市去体验它的衣食住行。那这也就是后来为什么我们决定把一个大概60年的老房子重新整理，然后把它改成民宿的这样的这个空间。事实上，我们这个或者风旅，它房间数不多。只有6个房间但是它是3、4楼的时候有6个房间，但1、2楼我们是一个风土餐厅，我们用新竹在地的一些饮食的元素不管是原住民，尤其是客家、闽南、眷村这些的一些饮食的元素，重新融合之后，
但是我们用一种比较符合现代人的摆盘的方式跟它的饮食的口味，我们用意大利 tapas 的这样的这个概念就是跟大家一起来分享这样的这个美食。哇，好棒哦！我觉得光听到这个美食这一块，就觉得好像应该可以再辟另外一个节目好好来讨论一下。我想董事长自己应该也喜欢做菜。我有学习做菜，对，没错。最拿手的是什么？现在？我老妈妈好食客家菜，炒米粉。真嘅，你地方因为他讲起跟炒米粉可以清油名哎，你刚刚都新煮米粉也很有名，是因为刚刚那个董事长说我跟妈妈学炒米粉，我想说竟然是炒米粉，好棒哦，所以董事长也喜欢吃炒米粉。每家每户有一家每西，因为从小跟着妈妈，所以特别喜欢妈妈炒米粉的味道，所以我就在妈妈在炒米粉的时候，我就在旁边录影下来。真的还假的？然后用手机这样，用手机录影下来，然后我就练习。然后有一天，我终于鼓起勇气，我说：“妈妈爱的炒米粉不易食，其实整条空爱都要炒米粉。”他不时的想要插手来纠正我。对，我当然知道一定没办法炒得跟妈妈一样，但是那个过程跟妈妈的互动是非常有趣的，真的很棒。有加油葱酥吗？俺丁俺青菜贡，俺没唔丁哦，知道越说越多可能会自不其短。你看亚洲黑，我觉得这是你接近食物的一种很直接的方式。有时候吃好吃的东西不是直接吃而已，对，你可以知道它食物的来源，对，它有可能是在地的食材，或是季节性的食材，然后你把它重新制作，加上你自己的温度以后，你再来吃的时候，这就是回到你的五感，那个感受不一样，而不是只是把肚子填饱而已。对，讲到这个，我们其实很骄傲的，就是说，除了刚才讲这个或者风旅它底下1、2楼的这个风土餐厅，我们在新竹东门市场，那边有一叫东前街。东门市场前面那条街叫东前街，它里面有一间大概将近90年的一个老房子，是新竹的第一家百货公司。那我们把它买下来，我们重新整理之后，我们希望在明年年底的时候，把它改装成一个食物料理美术馆。它是一个4层楼的这个老建筑，是昭和9年的这个老建筑。那我们想要将它改成是。像1楼，它是以能介绍这些配料、调味料，像这样的这样的食材。然后2楼它有料理图书馆，它的各地的这个食谱或者是一些跟饮食有相关的书也会在这个地方。那3楼它是一个料理教室。那也可以让一群人可以来这边学做料理，跟朋友在这边一起享受做菜的这个乐趣。OK， 所以它其实是一个空间，如果那个空间成立，我们可以去那个空间自己做菜的吗？是这样的意思？是，对，然后也可以在那边饮食。对，哇，好棒哦！最重要的还可以说爸爸妈妈带小孩来这边。培养他们对于食物香味道的这个敏感度。对。那因为如果你只是吃饱而已，对，那个你可能没办法真正去享受它的食物，尤其它的你怎么知道所谓的有机食物跟一般惯性农法它的这个差异在哪里？所以我们里面也会有这样的这个类似像味道这个实验室，让你去做一些。好棒哦！对。还有味道实验室，真的很棒哦！我这边有一个那个科学研究，其实讨论的就是这个五感跟饮食之间的关系。比如说，你带着海浪的声音再去吃一个美味的鲜科的时候，可能那个鲜科的甜味会提升。好，这个是题外话。可是我觉得真的很棒，因为以前给你从农业社会开始，他们那时候其实吃的食物都很。我觉得是比较原始的，其实是好的食材。可那个时候真的就是填饱肚子，比较忘记怎么去细细品尝那种感受。哇，非常期待明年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我们说食物博物馆的一个诞生，食物料理美术馆，食物料理美术馆，对不对？哇，真的好棒哦！我刚刚还在想说，糟糕，像这种不会做菜应该进去没关系啦，哈，当然没有关系，进去吃就可以了，而且是体验跟学习。
对，哇，所以你看哦，大家有发现冇？第一节目嘅一开始同大家来分享，就会讲像个艺术品按用嘅东西，你看亚讲到做的一个给片注意秀，对不对？然后慢慢的其实有按用嘅美食的一个这样的一个空间在里面。不过接着我要讨论到，你看我们一直讨论到五感这件事情，我们要讨论到影像。对，因为什么呢？因为我去了一个地方叫新竹影像博物馆，是。然后我进去的时候刚好在办一个儿童影展，对，然后他就说，哦，这个空间呢，从什么时候开始就没有喽？然后我心里想说，啊，真的吗？后来我才发现，董事长这边跟他们有一个合作，是。对，你把那个空间给签约下来了，是吗？那是一个很棒的老建筑，对，然后它的萤幕是从天花板直接到地板的，座位不多。可是，在里面的感受非常的好，对，所以这个接下来是不是也在这边会有一些规划？是，这个也是新竹市政府文化局的他们的一个影像博物馆，它的建筑非常棒，它是昭和8年的一个老建筑，对，那但是它最近这几年，因为它播放的是一些比较老的电影。所以它的这个本身的这个能量上面来讲，稍微有点降低了。所以他们就想要透过用 OT 的方式、民间参与的方式，来让这个场馆更有活力。那我们红梅文创就在7月份的时候就跟市政府签约，拿到了10年加5年，总共15年的这个营运的权利。那我们想要把这一个影像博物馆改造成有4个主要大的这个功能的一个场馆。第一个，他希望把它改造成一个不只是放映影像，将来也有一些展演的功能的一个空间。它事实上有200个座位。是。那在日据时代的时候，它本来就是放映影像跟有一些戏剧表演的这个空间。那它本来叫做游乐馆。那我们想要再让它恢复，除了影像之外，也有一些音乐表演。那个时候的休闲娱乐，这样讲，对。那我们的影像放映的话，我们会以纪录片跟艺术电影，为我们主要的这个放映的这个内容。我觉得我们董事长真是太浪漫了，这内心住了一个很浪漫的心在里面。对，所以也会放映纪录片，对吗？对，其实是以纪录片跟艺术电影为主，对吧？对，因为亚青都跟你其实一看天一样，大家都抵抗的就会看好莱坞嘅看娱乐嘅电影，因为大家知道上班嘅时间压力轻太嘛，不用看上嘅时间就去看有嘅天样。不过其实有青岛嘅我觉得像比较艺术电影还纪录片这样的东西，我们必须承认，它还是比较小众。是对，不光系碟行走也好，腿背也好，可以讲你想去看爱用嘅天样，你会去到比较有播降电影的戏院，是你才能够看到。还有你担心像一块电影时间，你会发现一些事情，因为你轻靠看一个天样，不过它厅好小，可能有时候只有80人，你就去买票给时间某票。你看，可是这代表什么？可是这是市场取向，对。可是你心里还是会很难过，就觉得说为什么我们这么在意的这些事情，是应该更让它进入到人民的生活里面，让人民去懂得去理解跟欣赏爱用这些东西。是对，所以未来我们很有机会在新竹影像博物馆可以看到这么多这样子的艺术作品或者是纪录片的播放跟呈现。是，这个就是当初我们就想着说，商业电影其实不差我们一个不差，非常多对，但是尤其是有一些议题式的这个讨论，要透过纪录片的方式来呈现。对，那我们觉得说，对我们所关注的土地或者是人文方面，其实是需要有一个空间来增加大家的了解跟对谈。对，所以这也是我们选择以艺术片跟纪录片作为我们主要的放映主轴。除此之外，我们不只是要放映这个纪录片，我们也会成立我们的纪录片的拍摄的团队。对，那我们是将来我们也会有一些影像的培养，对，然后建立我们的这个影像的拍摄的这个团队。还有嘛，改到纪录片影像有关系的故事，你聊下，等下张总来讲。
今日當番伊就在繞牆度，青銅時裝來到節目地，度撈大家來分享，其實度新咗兩隻地方，大家倆就得看得到，慢慢就得看得到很好多，就可以載體嘅文化藝術。我覺得整個這樣子下來，我有一個很大的感受，就是我覺得除了我們講的，好像講住宿也好，講工藝櫥窗也好，然後我覺得我得到一個最大的關鍵是，我們是希望可以培養在地的。藝術家，年輕的藝術家，或者是工藝家，讓大家有一個很棒的一個交流的一個平台，然後慢慢的拓點，然後我們從新竹開始往外開始發散出去。你大家應該感覺，其實黑工給慢慢來走到最後，其實它會是一個國際的一個交流。我們希望可以告訴所有嘅朋友，黑工有青島嘅新竹以外的朋友，進一步就是有國外嘅朋友，係講而來到台灣安用嘅地方，其實有在親有意思嘅地方就會行走，然後我們就覺得這是一個很棒的國際交流，藝術的交流也好。所以其實這中間呢，我們只是簡單同大家的分享，我們講其實其中有青島嘅東西，就會不管係藝術的展覽也好，音樂的展演也好，我們剛剛講到影像的播放也好，其他都圍繞在藝術與人文，在這樣的一個範疇裡面，希望跟更多人的分享。這樣總結滿意嗎，董事長？我們其實也是希望說，不只是來這邊他可以欣賞體驗，其實我們有一個很重要的一個心願，就是說讓打造一個平台，對，讓這些希望回到家鄉的青年，對，他在這個平台上面也可以得到一個可以發揮的一個空間。真的，其實新竹不只是說有一些在外面發展的青年，我們歡迎回鄉，其實也有很多在新竹受教育念大學或者工作移居新竹的人，他們也能把新竹當作是他們的家鄉。是，那他在這個地方，他可以生養小孩，教育他們，讓他們覺得新竹是一個他們覺得可以驕傲，然後可以覺得這個地方是一個適合居住的一個空間。對，而且有青島嘅後場嘅藝術家，其實以前可能冇按到嘅資源，他們可能很想做一些事情，可是也許不管在政府部分，或者是其他的企業的進駐的一個部分，他們沒有這麼多的資源，對，有這麼多的夢想，可是好像在實踐起來有一點點的辛苦。不過，黑公有按有給基金會大家共下來做，好，大家一起努力，其實是一個相輔相成，大家一起堆疊前進的按有給東西，你就會知道，其實慢慢，那個夢想就會越來越明確，然後畫面會越來越清楚，會有按給感覺。說到這麼浪漫的時候，我們要來學一下老古演義，真緊清排塞。今天要跟大家分享嘅老古演義，夯百里板球式。我覺得這句老古言語是以前給你寫下來的啦，就是說我們每次節目裡面都會分享一句這樣的老古言語。其實我會覺得以前人的可能時代背景不一樣，不過智慧其實是很相同的。以前人更刻苦耐勞，醫師同太高的分享一個，你整個過程是100里，可是你好辛苦走了90，結果如果你真的停下來的話，你還是沒有看到那個終點。嗰時候其實同太高來講的就會講，行嘅高場同嘅風景冇相用，困難也冇相用，不過真嘅。還是要努力的往前走哈，雖然不知道這個結果是怎麼樣，這跟排隊吃東西一樣，就是你排到最後沒有排到最後一刻，最後是沒吃到。這個跟我的人生的一個座右銘很類似啊。我的人生的一個座右銘就是說，擁有快樂的關鍵就是去懷抱夢想。那快樂的成功的關鍵呢，就是把這些夢想實現。對，所以不能只是只有夢想而已，對，而是你要努力去做，逐夢踏實，按個感覺。是，糟糕，這麼浪漫的時候，如果我問董事長說，可是一直發現夢想實踐起來很困難，怎麼辦？那就可以繼續努力。不一定要夢想，不見得是說一定要造福世人，是世界和平。對，它可以從一個比較立即可以看得到的，一個短的一個夢想開始，然後累積一些小的夢想以後，你哪一天你回首看的時候，你已經完成了很多的事情了。沒錯，每一步都是累積，是不要小看這每一步，就會按給感覺。有時候這個能量的累積起來，有時候超出自己的想象，對吧？哈，你看，我們說到這邊，我們上一段節目有提到那個影像博物館紀錄片，是，所以。聽起來董事長有一個夢想，要拍很多支紀錄片，是嗎？是，我聽到是50支。對，
我们为了这件事情，我们还成立了一个制片公司。哇，真的是太棒了！就是我们不只是把这个影像博物馆当作是它一个播放的空间，对，但是你要有空间播映，你要有内容，是。那所以我们也成立了一个制片公司，我们在招募团队，对，我们希望找到这些志同道合，然后对土地有认同的人，一起来，将这些不管是影像的文化资产，还有我们对于议题的探讨上面有特殊观点的人，一起来把这些记录把它留下来。所以我们希望在未来10年之内，我们能拍50支跟新竹在地，甚至整个台湾，从科技、人文、建筑、环境、饮食有相关的这样的议题，把它留下来。我觉得10年，对，50支，对。我觉得这个制片公司跟团队要很大才可以。有梦想是很棒。Miki 是纪录片黑青辛苦，为什么？因为它其实是一个纪录片类型分非常的多元，但是它其实是一个长期影像的一个记录，对。然后，它其实也是相当大量资源的投入，对，不论在人力或者是金钱方面，所以其实是。很不容易的。不过它很棒的事情就会泰卡都看田样很娱乐。可是纪录片是一个好像你会觉得它跟你很贴近，但是事实上有时候你看到一些议题才知道说，原来跟自己这么贴近的事情，我们是这么的没有去发现，有爱有给感觉。所以其实纪录片是一件很迷人的事情，可是做起来这中间会有很多的。你想象不到的一些困难在里面，可是它又很迷人。很多纪录片导演一旦进入到纪录片暗涌跟世界里面的时候，其实有时候很难抽离，真的是这样。所以其实听到董事长要拍这么多的纪录片，我想不管是在业界的像传播人也好，媒体人也好，尤其是纪录片工作者，会非常的开心，因为青岛叠腿版给纪录片跟工作者，其实他们其实没有太多的资源跟平台，对，而且你想想看嘛。要你问泰嘎，谁要看纪录片，对不对？大家都想说晚上来去看一个娱乐的片子，然后哇，声光刺激什么的。你跟纪录片泰嘎看就觉得好像有点它比较不一样，对。不过它其实一定要存在，因为它非常的珍贵。对，我想这个有关我们的到底有谁会来看？有些人如果我们选择的议题，对，还有我们说故事的方法。实际上是有创新的，对。那再加上现在的年轻人，其实有很多创意的想法。你刚刚讲纪录片有很多种方式，包含怎么去呈现它，说故事的方法也有很多种。我相信，随着现在这些科技的进步，还有一些包含5G 频宽的这个扩大。我相信在未来，大家对于我们环境的关注，还有诉说议题跟讲故事的方法，这方面都会有一种不同的呈现。没错。那我相信，纪录片在台湾其实是还蛮幸福的，就是我们很多纪录片是可以上院线。对。那我去年还特别，为了这件事情跑去3型纪录片这个展。去观摩他们怎么样子去办这样的国际的这个纪录片展，也得到很多的这个养分回来。相信将来我们有机会把纪录片也能透过大家一起努力，变得跟院线片一样好看，然后有更多人可以来参与议题的这个探讨。对，真的，因为其实这个纪录片这件事情，其实可以。真的要好好聊的话，我们可以开1整天的讲堂来跟大家分享，因为真的有青岛给很多的片子。对，我觉得可能在不久的将来，我觉得我们台卡扣呢轻油扣呢会看到董事长自己拿摄影机，自己当导演，在现场拍，这是一件很迷人的事情哦。我有去上过课的，纪录片没看。糟糕了，我们导演的饭碗要被董事长抢走了。我只是想去多了解，开玩笑，但是叫我自己拍，我一定没办法。但是我去上过课，我了解这个过程。好棒哦！真的觉得非常棒。一个好的团队是非常重要的。对
对，真的太棒！我觉得在未来的10年呢，我们期许可以看得到非常多不一样的纪录片，可以在大家的面前跟大家分享跟呈现。所以今天真的是很开心走在绕墙道请董事长来到节目地图，让大家的分享风味基金会对性做做的安度嘅事情哦。所以大家对性做嘅了解可能有好多以前，所以今天真的非常谢谢董事长来到这边跟我们大家分享，是不是有更多不一样的活动或者是新的美好事物的时候，也来节目跟我们大家一起分享。当然，好，太棒了！我们董欢喜有这个机会来到客家电视台来分享，太棒了！真嘅，感谢董事长，谢谢，谢谢。好，你嘅乡亲朋友听下来做认同了。